你看到这些东西，你就认为体验，你就没有相对论。你没有相对论，你没有西方文明的精华。你不知道西方的数学里面怎么操作，去使这个世界很简单，就是从那个 F 等于 MA 变成 E 等于 MC 平方了。就是只能大转变，只能大转变是什么意思？就是从我们一般的平常看到这个小范围里面，再一个例子是几何学的，欧式几何学就是我们在纸上画图，小范围里面直线是直线的，三角是三角，180度是180度，但有没有这种直线？没有这种直线的。因为什么？你把这个直线一直画下去，一直画，一直画，一直画，画，你试试看。那个法国就告诉做了一个实验，找了三个山头，就是他想办法做这个三个直线，看这个三个直线的角度，怎么都量不准。因为什么？你那么很远的地方，你直线画得出来吗？你到地球那一边去，你以为是直线，爱因斯坦说不是，因为空间会弯曲。因为什么？他实验过了，那个光线在太阳接近的时候，日食的时候会弯曲的。光线会弯曲，就表示没有直线这个东西，所以没有地心引力。对，地心引力是因为我们那个空间是个曲线的，我们按照地面上去走，它就是会往下走，不是因为有什么东西吸住地心引力。这两个学说差别是这样的，其实讲的是同一件事，说法不相同而已。为什么不相同？就是历史累积的智慧不相同啊。是不是？所以慧能的真正意义用牛顿和爱因斯坦的例子来比较最恰当不过，就是一般的佛教讲空无，就是那个静态的空，是不是？就是暗的面貌。有一个宇宙空间，它是静态的，它讲会变化的是我们人给它力量，但那个力量太小，那个运动太慢。你在大的有限范围太空里面，可能是准确的，可能因为我开始了，你盖了了他们的计算过天气运行啊，天文学啊。他把那个地球的轨道改了，是椭圆形的，而不是圆形。地球也不是平面，是不是一个球体？所以这种变化讲，你们觉得无所谓，什么？那我没这个话的。那些知识不是说是只是一个知识而已的，不是的，是说那个人面对的世界本身，我们怎么看它？你不会这样看，你就是窝在手机里面滑来滑去。我看你滑来滑去，不是你自己。最好是滑到外面去。那现在可以了，把两个手机连接到一起，可以滑到外面去。那个是怎么做？那个怎么做？两个手机啊，他可以直接把这个手机也划到上面去了，那怎么连接的？我发现在什么地方看到？电视上能看到。所以这些天才型的人造的这些公式，造的这些物理也好，数学也好，它不是那个只是计算。
算的问题呢，不是一个结构的问题，它是一个人类的整个对生存的世界、宇宙的一个不可思议的转换的问题。那个转换的问题，我们叫做时空大转，就本来是从一个静态的东西，是不是？爱因斯坦突然变得没有东西是静态的。那糟糕，什么都不能计算了，不是没有关系，但是惯性定律归惯性定律，运动定律归运动定律，一个运动定律和另外一个运动定律之间是可以转换的，等于就是把牛顿的静态的空间的计算转换成一个动态性的计算，哎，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你懂得这一点，你知道那个悟，那个顿悟以后的世界，完全是另外一个世界。你说你还在那边讲佛教里面如何如何，怎么修行，怎么如何，一点意义没有。你在禅坐有什么？你要这样做当然没有关系的，你那个做和什么相对才是有效的，你是自然的相对，你一个要去做的意识和你做的本身的意识之间关系是什么，你讨论到这个问题的时候，你才知道会的这个意义在哪里。他就是打破佛教所有传统中国来以后，所有我们认为固定的认知统统打破，我们到一个不可思议的时空大转，从空间固定的世界转换成相对论的世界里面，那个世界到底什么样子没有人告诉你呢，你没有人可以计算出来给你，只有你自身知道。你懂得这些东西，你说冷暖自知，我相信你是说的是对的。你连这个都不懂，哦，就是因为我修行有得到，就时空转移了，就认为我是两个世界不相同，对不对？啊，刚刚好，顿悟的意思就。打破认为你认为转移或者是不转移的相对的那种，这个在印度来说叫做 Vijnana and Prajna and Vijnana， Vijnana 是事， Prajna 是智，就智和事的转换的，印度人也知道。问你说那个转换的机制在哪里呢？懂我的意思吗？那个牛顿到相对论那个中间怎么会转换成一个静态的，一个是动态的？假如我不懂这个意思，同样的，你得懂，才能也是一种学习。不是说我这样说出来叫你具体的了解，有两个知识的世界，一个知识的世界是静态的，一个知识是相对运动的世界，问题是说我说出了两个世界来又有什么意思呢？静态大家都一样都可以懂，那么相对的冷暖自知的话，你完全随便你讲，随便你想，只要你要想了解这件事，你必须要弄清楚所谓顿悟的意思，它是一个方法，它不是指出来真理在哪里，它是一个 mechanism。就像这个造个核子武器的嘛，它都有一些 transition， 对不对？那 transition 的意思就是
有一些 mechanism， 一个机制，好比造氢弹、造氯弹，你需要E6 怎么去转换这个辐射的过程，怎么去转换它？这科学里面最重要的问题，现在科技里面最重要的，为什么会这个核弹一直升级、一直升级？就是因为找到转换的，就是那个原连锁反应嘛，连锁反应在什么原子里面怎么反应，和你什么速度产生多么大的能量，和你增加某一种放射性进去，它会产生另外一种转换，使你那个反连锁反应哇更大的爆炸。那本来就找这个东西啊，全世界都在找这个东西，所以核弹一直升级一直升级啊，就这个原因。我们已经连锁反应的转换了，就是从比较慢的变成更快的，从能量比较小的变成能量更大的，是不是？那个顿悟的意思，就是告诉你怎么去转换，你的力量怎么来。顿悟不是叫你一下子搭到哪里，搭到哪里实在是不知道，你无所终极。只要你顿悟，你说我已经成佛了，那不要紧，是不是？相反，顿悟是叫你找到那个去转换的机制，这个才是真正伟大的地方。你把认为顿悟一悟到底的成仙成佛了，给鬼扯。所以像这种情形，你说中国人佛教也好，你方法上再好再进步，那离着这个真正讲方法、讲剂量、讲结构的西方那边差得远。他们是一步一步做的，跟那个北岸的一步一步在做。他现在是第六次，对不对？他可能再增加什么放射能量。再转换那个连锁反应，到第十次的时候，美国就被炸掉了。第六，现在第六次，美国有一点怕了。第七次，恐怕更怕。就是他可以转换到第十次，那不得了，超过美国了，大家不可能，人类不可能。所以真正那个转换的意思是这个意思，就是顿悟的意思是这个意思，就求那个能量的增加，速度的增加，使我们那个缘起缘灭更快速地到那个极限去。所以真正顿悟的意思就是在那两个原理，第一个是悟，第二个是顿，一个是讲全部的能量，一个是讲时间和速度。顿就是时间和速度，那个悟就哇，讲全部的能量，最大可能的能量在哪里？所以。我这样想，我这样讲，好像是天方夜谭一样。不过对我自身来说，事实就是这样。方法就是方法，机制就是机制，力量就是力量。你逃不过，你逃得过，你逃罪，那你就是了。所以你连到将来。人类必须要面对的革命的三个基本要素综合起来才变成真正人的那个力量在哪里都不知道，把那三个把那个位置心情身体解脱
精密精确思考，把这三个人的能量综合到一起，变成一个新的人类。那个新的人类的可能性，不是靠过去东方的任何方法讲得清楚的。你必须要把东方和西方的方法结合起来，只有方法和方法才能够结合。在说的时候结合。我为什么这样说？因为我要去说嘛。我要说这个物，这个怎么说？你说靠穿成体吗？你靠中国人动不动就参这个物，参物那个字，鬼扯！你根本就不知道这个物在哪里，是不是？你连那个物的空间大小你都不知道，那知道空间大小的西方的方法论。你怎么去论那个时间的问题？所以你说哲学是天晓的，你叫我讲禅宗了、顿悟了什么，我连把北南的第六次合抱都扯进来，你说这不是鬼扯吗？一点都不是，事实就是这样，就是一个是找到了。最大可能运动当中的全部，一个是要找到这个运动本身怎么叫它执行下去，就是换句话说，我们怎么可以使我们哇一下悟悟了之后还可以在那个物里边生存下去。那个世界我告诉你，只有天晓得，只有你自身。十次核爆成功的那个运动时间的超越的时间，不可能啊，可能全世界都不可能。所以领悟顿悟的问题，它也有它的极限。你认为你没有极限，但是没有骗你的，因为不管这些不可以控的元素以外的可以控的元素之内的方法论摆在我们面前，至少我们能清楚 F 的那样的和 E 的那样的 MC 平方差别就是这样的。就是老的佛教在带动化严重啊，转换成禅宗啊，转换什么东西？一个是一下子就要看到全部的，还要等着一步一步往上爬呢。十回向知道天发音是吧？瑜伽就是那个是吧？十回向。十地十回向。啊，十地。十地十。十回向。十回向。当然，那也是好的人对的，实际的。那这种情形离的那个讲年轻话的离的那个物简直太遥远了啦。那个物好像天上掉下来的，其实不是的。就是我跟你说过，我们时时刻刻一物一事，时时刻刻看你的注意力在哪里。我们每天在考验我们自己，每天在累积那不可思议的知识的能量。什么时候你会爆发出来，没有人知道。就是这个历史演变到慧能呢爆发出来，就是历史演变到爱因斯坦他就爆发出来，现在还在继续爆发当中。试问中国真正了解的禅宗吗？禅宗是不是在继续爆发？有了，那能量太小了，和那个核子弹不能比的。你除非第二个慧能出来了，你再把那个真正禅宗里面那个 magnitude 那个
你基础性，懂我的意思吧？我们说的东西都是一些机制啊，一些方法而已。我们达到的那个东西，只有我们感觉自身知道而已，他说不出来呢。你一说出来，是不是就在那个悟前面了？悟的意思就是消除那个已经知道的，消除那些知道的，那个世界变得更大，就是这个意思。你把引力拿掉，你把 F 的等量那一拿掉，世界变得更大，就爬不完引力一样，看它干它带不动。但是那个大大的什么程度，有什么力量会发生出来，怎么运转？那靠那个盾，靠一个力量，你怎么给你一个力量，使你那大的世界运转在你日常生活里？那这个就有天晓得，那里面才真正有能感自知之士。不能说了，不能说，这个可以的。你说你连那个瞬间统合也不知道，时空大转移也不知道，物理也不懂，核子弹你怎么转换连锁反应你也不懂，你没有方法性的模型给你参考，你有信心吗？我没有信心。所以我永远说我不懂的希望，我不懂的中国，大家都不知道我的意思。西方人知道非常清楚，第一项是不存在的，不是我说的，是罗素说的，他是逻辑专家，他试问第一原子命题在哪里，第一存在命题在哪里，没有，都是你设定的，设定的一就是个一，设定是个零就是个零，你设计是一个 class， 你设计一个物理空间，一个原子，它就是个原子，如此而已的。但是这样具体精确的东西，你都还不能够，至少方法上要了解，机制上要了解。否则的话，你是搞不几个文字就顿悟什么经验？今天天晓得，你在唐朝可以了，你在现在，你给我那样讲一点用都没有。我十几岁的时候，你给我那样讲，配套对。但是我想的和那个紫月锦、专登都讲的是不一样的。是是，你说你才能就只在那个。布什么来参呐、啊？画头上来参呐、啊？这有什么意义？一点意义都没有。人家已经指示你一条路要转换，对不对？你不知道转换的能力在哪里，能量在哪里？这个讲什么禅宗啊？禅宗什么？禅宗就是转化，转化什么？转化靠机制啊。机制在科学来说想象力啊，在人来文字来说是生命力啊，你要去转化的那个生命力本身没有呢，你看念几个文字就禅宗顿悟，你念三百遍顿悟禅经也没有用啊。所以哎呀，说的感慨啊，你就瞪我这两个字，我是不是自己了解的？我说不出来，我什么时候说出来的？我上回说话那时候说出来的，六零嘛，你出好几年了，已经卖了一两千册了，没人知道我在做什么。今天我觉得说清楚，不是东西为面目不合，顶多它的表达方式不同。知不通通是人，知不通通面对一个自然宇宙，
是通通是一个人面对自然宇宙，在我们那个小范围的地理环境里面看到一些符号，看到一些什么，我们知道了一些符号，知道了一些文字，当作工具，然后把它累积起来，变成我们的文明。这个才是西方文明，这个东方文明。你根本都不知道，不同地区造了不同的工具，形成不同的文化而已。它原来都是这个人的事。你连人造工具的能力都没有，是不是？你看一天到晚论，哎，中国的禅是定，印度禅是慧，而中国禅里面有剑，啊，有盾，是不是？哎呦，看到这个，我没有什么话好讲的。人的事又不是这样。文字的事情等的是这样，那你连文字怎么来的，工具怎么来你都不知道。我花了27年我才懂得文字，我在写新疆美学要义，在写什么文字简化的东西，这是天晓得。我今天才跟这样子讲三个，没有人了解。所以假如说今天我们这样讲到禅宗，讲到顿悟，讲到时空转换、瞬间统合，表面的看起来还可以理解，我跟你们讲，你们可以理解。这背后之复杂，你们知道吗？想想，你想想看。所以你看到相对论出来了，你话都说我念过好几次。背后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们实在不知道，连他自身也说不清楚，是不是这样？好了，那慧真也是一样，他是那么一个尖端性的，揭示出具有人类性的一个大的机制力量。它不是一个学说，一个理论，一个什么，不是这样。原来是还是提供的一个观念，是不是？牛顿提供的是一个观念。我认为宇宙是这样。问题是说，他看到的全部，他的全部，你有没有能力看到你的全部？你连能力看你的全部，你都没有办法，讲什么禅宗？讲什么？那就没有悟嘛。就没有那个感觉归附以后的属于人的那个什么瞬间统合。所以你说把这些事情，换句话说，我说我讲的东西是统合中外古今9000年，我才敢这样讲。我讲的是事实，你就想想看，我讲瞬间统合讲的是黑人雕刻，我头脑里面想到的是禅宗。你说已经把这个文明切到这样子了，这了解我是不可能的，就因为是不可能了，所以我就想办法把它统合起来。那统合这些东西是靠方法，不是靠文字去说明，不是。方法是西方人的特长，字体字性是东方人的特长。假如你没有整体上懂这件事情的话，你还是不知道。我现在讲禅宗的这两种意义对将来人类文明的意义在哪里，你还是不知道。如果更花几分钟的话，更具体来说，就是所有我们可以说的东西都都认知，都是知识。你转换要的东西也是知识，对不
所有的知识都有它原来是知识发生的一个不可知的点，那个东方人叫做自体，西方人叫做本体。靠本体，靠自体，靠人的想象力，靠生命力，他知道出这些为明白。所有人说出来的这些为明，通通只不过是方法性的认知，通过某种方法造成结果，而这个结果通常达不到我们生命的自然要想要的那个真谛，通通达不到。懂我的意思吗？不是说你任务已经达到了，真正论真正懂得西方方法论的话，又不能够完全原理的话，你就知道我们这样说还是一种认知呢。这个太重要了，这怎么给人说清楚？所以当你有能力看到整个人类文明的时候，你再知道人类只会制造文明出来的，但是所有的文明最后必须要向使文明可能的那个人自体、宇宙自体还原。不是我这样说的，整个西方哲学家都是这样做的，只是他们的方式很精确，还模模糊糊不清楚。数学里面很清楚，这个都是保留。中国人好像是说清楚了，印度人好像说清楚了，我告诉你那只是方法，根本没有说清楚，偷偷把这些偷偷当作知识来看的话，你才有能力去找将来那个可能存在的理想性的人的心理。换句话是包括这三种，你有能力这样子去求那个心灵的时候，你活在 in future 里，未来主义。反过来我们才知道数学是一回事，对不对？另外一个更重要的就是禅宗。我说把它放到最后就是这个原因，所有的人认为怎么说都是认知，认知里面西方人最厉害，是不是？中国人一不小心就陶醉起来，你根本没有说清楚，你说出来都是认知。你看人们把真理说出来，把生命展示出来，没有那回事，你要陶醉了，那是文学了。生命可以何本而出吗？何本而出是在你何本而出的后面，是不是？或者是何本而出的最后面，因为最后是一个无限大 flexible， 一个是 ignorance， 一个是 flexible， 人就活在这两个 limitation。在这里面我们再回到人，讲宇宙，讲自然，可能唯一更好的方法是指导人心，一心传心，可以，我们可以这样讲，那个才是真正的禅宗。它是指在于人类的前途，可测的人的心灵的境地里面的可能性。那禅宗不是这样子的话，它可以在中国流行到这么久吗？禅宗论不是功能到这样大的话，它会叫全世界都知道禅宗论，无知的小朋友知道。所以我把禅宗放到最后，我是很怕了，讲了好几次，但你们说我讲的不错，其实我今天才算是比较更清楚，是不是好一点了？
换句话说，我是真的以人讲的文明的，我不是根据人的几个文字写出来的啊、哦，历史什么的，那没有意思的，这可能连数学都比不上。那假如这以人就，这我一直讲一讲，以人看文明，人看文明，以人看社会，是不是？你再问总和西方什么样？印度什么样，中国什么样，你在能够分辨其间，你能够分辨其间，你再晓得，你哦，我原来人类可以找出三个标本，这每一个标本对我都是盲点，所以将来的人类必须把这些盲点消除，把这三个的好优点统统把南瓜起来，统合起来。所以我说，你先站稳你的脚步，有平衡的心理，然后操作你的身体，不要被欲望束缚，有解脱的意志，然后你有能力从事于你精确认知的工作吧，不会被别人分辨世界。但是人类只要做这样一件事，怎么样叫这个人统合这些东西，那个机制和那个力量在哪里，怎么找，不在数学，不在印度，也不在古典中国自然里，我发现是在印度传过来遍体的中国的禅宗。哎呀，今天讲到这里吧，是不是比前两次好一点？有问题吗？哇塞！